好的，欢迎各位收看我的视频，我是星。今天呢，带来一张国内一个大神所做的一个解谜地图，叫做《逃离空间站》。这个说是用了1.9的一个预览版所做的，但是呢，我现在用的是1.9.4正式版，我不知道这东西会有什么错误的会不会有什么错误。当时因为我这个预览版我好像依旧有些 bug，所以呢，我最好还是直接用正式版来游玩。好的，这边是查看游戏背景。你是一名宇航员，被要求维护空间站，然后地面上那群没良心的竟给你一些匪夷所思的活，汝之进退实为狼狈。啊，又开始了修空间站的旅程，什么鬼？好，点击查看游戏方法。用活塞将你推向目的地，用 TNT 丢出可以重置当前的地。我这个中文有点不行了。将 TNT 推出可以重置当前地图，伤脑子类型游戏。也就是说呢，我是要用 TNT， 不是 TNT， 是用活塞把自己推来推去。这个游戏，那我先初试身手吧。哦，看看初试身手，说是维修空间站组件，不如说是从空间站逃出。无重力环境内，水平范围可以随意移动，但却不能自由上升下降。使用手中的活塞和按钮，使自己踩到金块，即可成功逃脱。也就是说我要踩到这个金块。这边有两个，这什么？是青金石。好的，铁镐可以破坏青金石和活塞。活塞可以放置在青金石块上。不等，我是不是说青金石和活塞？应该是按钮和活塞，这个可以破坏按钮和活塞。活塞呢可以放置在青金石块上、铁块上、金块上以及红石块上，还有这个粘性活塞块上。好，那么照理说应该是现在呢，我要通过这个活塞把我自己往下推。好，然后就可以走上去了，成功。好，那么第二关1号露天仓库，接下来就是真枪时代的修理了。刚刚只是一个模拟了，我看来。这边是什么？好，如果我没记错的话，我可以这样子，然后把它破坏掉。好的，然后再把我自己往下推。我是不是我有很强的一个 haste， 也就是说我东西破坏方块的时候呢，我是不会移动我的手的。这也算是一个 bug。成功了，我还没走上去呢。好，那么第3关，空间站的水管子。空间站水管子，不要问我它为什么根本不像个水管。为啥空间站里会有水管？为啥空间站会有水管？这只能放置在青金石块上啊，这可以放置在青金石块上、铁块上和金块上。好，那么我记得1.9还是有个 bug 的。不是这个。活塞臂呢，它可以放，你被活塞臂往回拉的时候呢，你可以往下掉一个。不是这样子啊。是这样吗？这样可以吗？现在我好像进不去，进不去这个活塞。更高了。不是，那我重置一下。我记得，可以把活塞往上推啊，可以用活塞把这东西往上推，然后呢，这可以放置在什么上面 ？Sticky piston。这东西没有办法放置在按钮上。好，这个现在是最高的一个方块了，但是也还是不够高，这怎么办呢？我看看有没有什么东西能推的。这个青金石能推。好，这东西能推的话呢，这能干嘛？能够把这个铁块往这边推一个，但实际上意义不大。可以继续往上推一下，在这。好的，
然后呢，尽可能的呢，我还得再往上推一格，就像这样，不是这里，把它往这边推一格。好，现在这个铁块呢，可以再继续往上推一格，等等，可以吗？好像不行，好像不行啊。嗯，这个我想想，这个可以再过来一格。没有激活塞。好，那么这个可以再往前面走一个吗？或者我边上这个工厂不是工厂，是一个在建别墅，在那边敲管子，好像很响。不管它，我先好好考虑一下这东西怎么把我，怎么把我往下推？是要这样吗？这边啊放一个活塞，把这个金石块往上推一格，然后呢再把这个推过来。好的，那么这边啊再过来一格啊，过不来了这个东西。那只能从这边推了。好，过来。好的，这样的话呢，我就可以通过这边再推一下，把整个东西再往上推一格。好，这样的话呢，我就可以把自己往下推。好，这样就行了。然后呢，一点点的把自己往下推。最后几格，很好。前面这3关还算蛮容易的嘛。按钮放这儿。好了，走过来，成功逃离。第4关，望远镜镜筒。啥玩意儿？或许你就拆了它才能逃离这里呢。说好的修理呢？不是让我修东西吗？怎么让我拆东西了？好的，这些东西都是同样的，没有更改，没有任何的更改。那我呢，只能把自己往上推，看起来。对，看起来只能把自己往上推。好，再推一下。好的，最后一下了。这边不是吧？这我怎么下去啊？这什么鬼？难道我需要用这个铁块吗？看来我需要用到这个铁块，然后呢，想办法把自己推到这里面去。这怎么可能啊？想想，这东西能放在这个灯上吗？不行，东西不能放在这灯上面。那我先重置一下。不是这里，可以确定呢，这个活塞肯定是要把这个东西往一个方向推，这一步是肯定是正确的。然后下一步怎么走呢？往这里推吗？就是像这样，不是这里，不是这里，又不是这里，就是朝着这里，对，把它往这个角落里推吗？这样的话能怎么样啊？这样的话可以把它这一块往边上推，然后呢，我可以，要把这个推开，这怎么推啊？这样可不可以啊？我就怕我东西被它给拉到上面去，就知道会被拉到上面去的，因为这是一个活塞的 bug。好的，那么我呢，先尝试一下能不能不用这个铁块把这个东西推过来，好像不行。那么我就用铁块把这东西推到这边来。好像还是需要用到铁块的。
那么，好的，这个是好了。哎，这样不就行了吗？我再用这东西把它推过来。哎，这么容易啊，这原来。我刚刚在想什么啊？原来再找个地方把我自己推下去。好，这样就不就行了吗？哎，过关。第5关2号露天仓库。又一个仓库，和上一个好像没什么区别。我还是要往下推，但是区别就是我没有东西，上面没有东西把我往下推了。嗯嗯，这个，哎，这我怎么办啊？哦，这样子啊，因为这边就一格，所以可以把这边往外推，然后呢，可以把它往上推，然后呢，我可以再把它给推出来，再把它往外推。好，再把它去掉，然后呢，再把它们俩往上推，不是这里，这个。好的，我现在好像还缺那么一格，那么就把这里的一个方块往外面推出来。好，就这样。然后再从这边把这个方块往下面推，这样的话就行了。好，现在我就可以把自己往下推了。哇塞，好像蛮容易的，这个不像是这个作者介绍里面说的这么难，但有可能我还没到难的地方。好的，第6关还有附加关啊，那暂时不管它。第6关，货运飞船的接口，这我可以从中间把这个东西往上面推。对，应该是让我这样子把这个东西推开来以后呢，想办法把它往上推。这样吗？先这样把它往上推。不是这里，这里，对了。好，这样的话呢，我可以再把它往上推一格。我应该是，哎，不对，我应该弄这格里面的，但是我推不过去好像，那我没办法，只能这么做。好，把它推上来，还得再来一格。这个吗？对，这样。好，过来，往下推。现在呢就解决了这一关。好的，前6关已经解决了，没想到那么快。好的，第7关，堆放废铁的仓库。废铁这我可以把自己往下推一格。哦，这样的话也不是很难嘛。通过这墙把这个铁往边上推，然后呢往上推一格。这样的话呢，我就可以再想办法再把它往前推一格，可以吗？我可以放铁块上吗？哦，可以的。那么我就往边上走点，往边上走点。好的，再把它往上推一格，往下推。对，下面有空间，可以让我往下推的。走。好，再用这个
这两个铁块把自己往下推，没东西挡着。好的，过关。哇塞，只要想到这个，就习惯了，东西还是蛮容易的。第8关，仓库爆炸遗迹啊，它爆炸了，兄弟！我去，这好的东西出口在这儿，那么我得找，应该是有一个点是能允许我使用的。好的，看起来是这个点。我把这个方块往边上推一下，那么这里呢，我就可以往下把这往下推了。很好，因为这个肯定是要让我找一个地方把自己往下推的。很乱的，像这种乱七八糟的这些小石头根本不用看。真正要注意的呢，是可以把自己往上推的一个方块，也就是说最上面这个方块。这样的话呢，只需要找到如何进去，这个进到这里面去的话呢，就非常容易了。好的，第8关啊，对，第八关解决了。第9关，金块不见了，其实就在中间。看起来我想办法把这些方块推过去。对，然后呢，要把这些呢全部往横边上移动，然后呢。活塞放在这里，活塞把这个青金石往边上推，收起来以后呢，就可以看到金块了。然后可以通过这里把自己往下推一个，这样的话，我需要先推一下这个吗？我需要把这些一个个的全部移过来。就是两个方块放在这里，对，我需要把这两个方块都移过来。好的，还是再移动一格。这样的话，我得通过移动这里来实现。我可以把它往边上移动一个。哎，有办法了，有办法了。那么我呢，就是把它这个铁块往边上移动。现在呢，我可以通过这个铁块往这里放这个活塞，这样的话呢，就可以渐渐的一个一个的把这个青金石块往边上推，然后呢，把这个活塞放在这里。对，这边就是金块。好的，给自己留好一个行走的路，放上按钮，走进中间的这个金块。成功逃离，恭喜你通关了普通关卡，可以继续尝试附加关。制作人 K 白，来自 Command Block Logic， 就是国内的一个非常厉害的一个命令方块的一个团队。我对这个组织啊，一直是敬而远之的，因为自从我发现这些很多的这种团队啊，都是要求呢是隔段时间呢就必须做一些很了不起的一些地图之类的或创作，这样的话就是非常的让这种人啊，就是一直处于这种高度紧张状态，就是万一有一天你没做什么东西，你就直接被踢出去。当然并不是所有的这种团队都有这种要求，但是有些团队是有这种要求，然后呢，就是让我有种害怕的这种感觉。好的，不管它，那么进入附加关，解开耳机线，继续干啥？我去，这什么鬼？好吧，这东西是这边出动个 BUD， 然后呢这边把自己往下移。也就是说呢，我是要找一个可以触发所有 BUD 的一个点，基本上这里，是这里吗？是要放这里要放一个活塞放这，不是，这边不是 BUD， 要把这个是从这边触发，只有这个触发，
这个触发，这个触发，这个触发啊，这是一个死循环。这里也有个，这里能触发一下。我去，这是一个城镇的死循环了吗？我想想，先要触发最上面一个，最上面一个的话呢是必须要由这个触发。这个的话呢，我必须要通过这个触发，必须要通过这个触发，或者这不是 BUD， 那么必须要由这个触发，那么是要由这个触发，那么这好像不是 BUD 吧？那么必须要由这个触发，有时候必须要用这个触发，但是必须要回到这个点，要用这个触发，这就是一个 BUD 了。这个边上没有东西能触发的，哎，有了。刚刚发生什么了？我再重新的设定一下。我之前把这个活塞放在这里，那么这东西触发了这个什么 BUD 啊？触发了这个 BUD 吗？是因为这前面有个红石吗？是这个理由吗？不知道。我按下按钮，把这往下推一格。好的，这应该是粘性活塞对。那么下一个活塞是在这里，是要由这个触发。然后呢，这个呢是由什么触发？那我直接这边放个活塞不就行了吗？不行。刚刚发生什么了？这边已经是一个 BUD 的准备状态了。这边上面这里有一个，这是什么理由？这是干嘛的？这东西的话会直接把这上面一个这个第二个粘性活塞给锁死，所以这东西应该是不能触发的。但是我可以通过触发这东西，不是这个，触发这上面，这个，对，可以触发，通过触发这个活塞，这没有吗？为什么这个没有被激活啊？我看看，这东西，我有点不大理解，难道侧面的不算是 BUD 吗？那我重新设置一下，看看这边是这里，这个可不可以被激活呢？现在不行。也就是说，这个纯正的是凑数用的，看来。那么我先把它激活，把这里往下推一格。真的，刚刚有发生那么多事吗？刚刚好像没有发生那么多事啊。那不管它。这里有个活塞。这不是很方便吗？这边有个这边是最后一个。好的，最后一个在这里，这是一个 BUD。刚刚难道是卡了吗？不是吧 ？BUD 是在这里这边。我这东西一触发就直接被压下去了。触发成功，恭喜成功逃离，恭喜你通关了全部关卡。关卡，你再也不用修那些奇奇怪怪的玩意儿了。制作人员 K 白，来自 Command Block Logic。Command Block Logic 这个组织我记得是一个以命令方块组成的一个非常牛逼、全是大出的一个团队。像这种解密关卡，我好像听到的比较少，但是确实非常有意思的一个解密。好，我也不知道我玩了多久，我稍微好的。之前呢是我看了一下这个录制的时间就这个录制软件呢就崩溃了，所以卡了一下。好，那么没关系。如果各位喜欢我的视频呢，欢迎把这个视频分享给各位的朋友们。如果我做什么不好的地方呢，就请在留言区告诉我，我会在下个视频努力做得更好。当时还有一点呢，我要说一下，之前我说的什么关于各种各样组织，我不是很喜欢的那种东西并不是指这个 Command Block Logic 之类的，我并没有指定任何一个组织是我之前看到一个组织招人，说是必须要
隔段时间呢必须要发布什么新的作品，不然的话就会清理之类的。我是指那种组织，就是并不是很牛逼，并不是很厉害，但是呢却有很变态的那种各种各样的要求。像那种组织呢，就是让我有点觉得不舒服。好，那么别的也没什么。如果各位喜欢的视频呢，就是分享给各位的朋友们。好，那么各位再见啦。